Tēnā koutou katoa. Zihan and Dachi, today is a magical day where you will be joined in marriage. Today we witness the coming together of two unique individuals, two hearts, two souls, and two families. 亲爱的小猪同学，婚姻作为人生的关键时刻，迈入新阶段总令人有所却步。但我想说的是，就像 Chandler 对 Monica 讲的，因为是你，所以再难的事情都变得很简单。我期待了很久这一天，我也想象过很多次这个仅属于我们两个人的婚礼。现在我站在这里，身边是我喜欢的森林、河谷、鲜花和你，我很满意，我很幸运。Mr. and Mrs. Fang, I wish you a lifetime of health, wealth, and happiness. Congratulations.细回想，我们从青涩的初中时代相遇，到现在，我们都在工作在不同的领域。我们跨越了从广州到成都1500公里，走过了多年的异地生活，但这其中的一切都没有让我感到疲惫。穿越重重人海，只为了跟你相遇。人生中第一次怦然心动是遇见了你，你干净又腼腆。和你一起成长的这十多年，我想我们都成为了更好的人。也谢谢你一直温柔坚定地陪伴我，支持我。你让我感受到无论我是什么样的，都可以被理解、被欣赏、被爱。So live happy forever as lovers and friends. It's the dawn of a new life for you. As you stand there together with love in your eyes, from the moment you whisper, I do. Tomorrow can bring you the greatest of joys, but today is the day it all starts. You 以前问我喜欢你什么，在我心中，你像个古灵精怪的小精灵。你会在跟我去图书馆一起学习的时候，看着言情小说，在旁边呼呼大睡；会在影院一起看电影的时候，被感动的涕泗横流；也会在遇到任何烦心的事情，然后向我吐槽内心的不快。我喜欢和你在一起时的我，轻松又自在。所以，比起我爱你，此刻我更想说谢谢你。我很幸运。未来和我结伴前行的人也是你。你会在每天向我分享你生活中的点点滴滴，在我生病的时候陪伴在我的左右，同我一起打卡祖国的美好河山。你的每一面都让我那么的喜爱。借用加缪情书集的一段话告诉你，我讨厌距离、阴影、痛苦、下雨，我想要明亮的日子和你一起，靠着大海和沙滩，我想要奇幻的天空，我喜爱的国度，但是要和你在一起。在一起，我们已经一起体验过很多事情，去过很多地方，但我还有更多想要尝试的东西。我想去跳伞，想去滑雪，想去非洲看天河之渡，想去亚马逊丛林，想去南极和北极。所以祝福我们一直拥有勇者大人的勇气，一路前行，共同面对生活和旅途中的突发情况。
今天我们共同携手走入这段婚姻，或许生活不会有太多的一个改变，只是应该会有一个更专业的摄影师记录你的每个美丽的一个瞬间，会有一个萌新的司机让你坐上副驾带你兜兜转转，以及会有一个永远爱你的人替你守护着你内心那一个冰棒。 It is my great pleasure to announce you as Mr. and Mrs. Fang, husband and wife. You make it.去寻找路上的雅哈哈。最后，谢谢你爱我，我也爱你，期待有你陪伴的明天。